大家好，相信各位看我的长相就知道咱是一条巨蟒，一身脆皮吓死人，大嘴一张人倒地不是咱吹，可以说在鹰嘴山这嘎的还没有谁能敢跟你蛇哥掰扯掰扯的。这是我那傻儿子，没事就爱跑出去撩撩妹，这回碰上个漂亮小姐姐，好家伙，那一顿给人家追的衣服都不要了，没成想人家有男朋友，还是两个呢，外加一辆小吉普，这小日子过得美滋滋的。我那傻儿子一看不乐意了，抄起树枝就给他一顿砸。老话说的好，男人不坏女人不爱，大蛇不追爱情没有，眼看就要干掉两个男的了，这一不留神被妹子垫了一激灵，整得我傻儿子撒腿就跑。这我一看不乐意了，看了老蛇不发威，你拿我当小蚯蚓呢？先吃个野猪大兄弟解解馋，给这几个臭小子见识见识东北大蛇的雄风。但很明显，蛇哥太久不出山，江湖上已经没有我的传说，这几个臭小子还敢啾咪啾咪跟过来，顺便还偷拍我。原来长得太帅也是一种烦恼，但作为国民偶像的我绝对不允许我没屁股的照片流传出去，兄弟们给我干他。我老是本想貌美如花，但总有刁民想带我回家，在我追照片过程中还来了一帮职业捕蛇人，看这意思是想抓我呀。可你们那是想抓我吗？你们那是缠我身子想卖钱。可是你蛇哥还是很顶的，大嘴一张，走位一扭，三杀四杀随便有，环灭溃败立大功，全场开日他不是梦。但别看你蛇哥外表粗糙，内心却是个阳光大男孩，对于这种老好人咱也不是不能放他一马，毕竟现在肚肚饿来日好相见吧。请记住，来鹰嘴山就找你蛇哥，这片都是我造的。